50的圣诞舞曲，你是我最想要的圣诞礼物。好，我们来讲解。前奏呢，他会唱英文歌曲，我们先把两脚打开，然后唱英文歌曲以后，最后会有一个 is you。我们听到 you 的时候，双手食指往前比 ，you 2、3、4，然后后面还会有两个八拍，然后我们的食指呢就右左往前比的时候，就是 you 2、3、4，然后再加后面两个八拍，就是你再继续比前面1、2、3、4，开始右左手食指往前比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就开始接第一段，往右踏并，双手手掌往右边按掌，踏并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打开右脚，左手叉腰，右手食指从左边到右边好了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接下来第二段 L 型，手掌左手前，右手右边，然后我们要往前右左恰恰。好，右恰恰，左恰恰。好，我们要退右，我们两只手可以摆在两侧。我们要退右左脚，退4步的时候，退右脚，身体扭向左边，退右脚5，退左脚扭右边6、7、8，好，退4步，再一次2、2、3、4，退右脚，身体转左边5、6、7、8，好，第3个8拍，开右脚，我们从后面手背上来，掌心朝下，右左摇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二段。好，第3段往右边，右恰恰，右脚后踏，左脚前踏，画圈，右恰恰3、4，左恰恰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往右转圈，3、2、3，踏点拍手，5、6，踏点拍手，好，重心右脚从前面画圈，4、2、3、4，好，重心左脚从后面上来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两只脚打开，重心在中间，食指往前比，5、2、3、4，好，5、2、3、4以后再4拍，再右左手往前比哈，5、2、3、4，右左手食指往前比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牛角滑步，6、2、3，勾脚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第3段到这里，然后前面就是1、2、3、1、2、3，后面这2次1、2段，好，第2遍的第2段，第2段的第4个8拍，好，我第2段做一次好了。最后那个第2段接后面结尾，1、2、3、4，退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，左扭右扭7、8，好，第3个8拍，开右脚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，到一半5、6、7、8，再下来。5、2、3、4，从前面比，食指出去，5、6、7、8，然后从6、2、3、4，6、2、3、4就开始右左手往前比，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做7个8拍，后面呢有4个8拍或6个8拍牛角滑步，那我目前先做4个8拍好了。1、2、3，勾5、6、7，勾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那剩下的就是跟同学们一起互动的动作，再自由发挥。OK， 圣诞舞曲，谢谢。